也太薄了吧！来，有30秒吗？最近下雨季又要到了，很多客人开始发现后轮有打滑情形哦，我们都会帮客人检查一下后轮。后轮打滑有2个情形，第一个是轮胎已经变直，橡胶已经没有抓地力；第二个可能是胎纹不足。来看一下，我们刚刚帮客人换的那条轮胎，我们上次在跟客人换机油的时候，有建议说，你的胎纹已经差不多到安全线了，因为最近下雨，他开始感觉后轮有打滑情形，他的胎纹已经都看不到了。看一下中间到底有多软，也太薄了吧！轮胎对于我们而言是非常重要的安全性的项目之一。如果轮胎没有胎纹，已经见钢湿层，有可能会有爆胎的情形，是不是会有安全性上面的疑虑呢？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